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易学讲堂李立新，今天和大家分享玄宫风水法则的上山下水。今天的内容呢还是比较重要啊，说是只讲一个知识点。锦囊序里面就讲，山上的龙身不下水，水里的龙身不上山。如果山上的龙身下了水，水里的龙身上了山，也就是说就犯了呢上山下水，这一种就造成了一种上山下水的格局。现在呢，我以一个实例进行解说有什么呢？例如西运的前山巽象，先把这个9根格呢画出来。我们知道这是七运，七运的话呢，就七入中宫。这是前山巽象，前山巽象的话呢，那就是8入中宫，6入中宫因为这是下卦不是替卦，所以呢没替星那么这两个星到底是顺飞还是逆飞呢？我们就要看他们的这个三象和对应的卦宫。这个8呢就属于艮卦艮卦的那个天元龙呢就是艮呢它属于阳的话就要顺飞。这个6呢，6就是乾宫乾宫的话呢，就是因为是天元龙巽它属于天元龙，天元龙的话呢，它就是巽的它属于阳阳的话就要顺飞，那就是7、8、9、1、2、3、4、5这么的现在我们呢看一看两个宫的三星和象星，这个数字有个什么特点我们看到三支当令之星就是77的话呢，就如果说它飞到了这个地方，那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望山了现在呢，它现在这飞到哪里去了呢？这个当令之星就回到了象上去了，这个7了再看看象之当令之星就是7这个7呢，如果飞到这个地方那就好了现在飞到哪里去了呢？它飞到山上来了山上来了，就形成了这个格局。这个格局我们就把它叫做上山下水，也就是说，山上的龙神就到哪里去了呢？到水里去了。
水里的龙身啊，水里的龙身呢，这个气呀、就到哪里去了呢？到山上去了，就呢造成了一个上山下水的格局。这一个格局一般情况下都属于呢伤丁败财伤丁败财。也就是说如果这个山上呢，这个座山有山，这个向前面有水的话，那就真正是可以就是说呢，伤丁败财了。但是还有一些情况却不是这样你比如叫做坐空朝满。坐空朝满呢，什么意思呢？座山的后面呢是空的就是水地而向心的前面呢，朝山的前面呢却是山比较高。那么这样一种格局呢，就说坐空朝满坐空朝满呢，那么这个星南刚好就与这个上山下水呢，这个形成了这个旺的格局。所以那么坐空朝满在上山下水的这一个格局的情况下呢，那是叫做旺丁旺财。当然了，这种情况呢，还有什么合时龙争削敌也可能呢，能够破掉这个格局，是丁财的两旺。但是这样一种格局坐空朝满的这种格局它呢是祸来了不全。祸来呢就顺速，很快的也就是说发福不长，对吧？祸害来的比较快这个运这个这个就是流年一运星一过是吧？它就呢造成不理想的格局。总而言之，我们在给人家布局的时候就特别要注意上山下水的格局的情况下，就要告诉这个户主就要造成一个什么这个一个型男呢，就是坐空朝满的型男，这样一来呢可以避掉这个伤丁败财。但是还要注意要注意呢，这样一种坐空朝满的这一种格局这种型男到什么时候呢会结束？到什么就要告诉户主，那一个时候呢又要我呢另外呢要进行布局，这样呢对这个家运呢就带来了好处。如果不注意的话呢，就会产生一些不利的局面。今天的课呢就讲到这个地方希望大家呢关注观众朋友再见。